啥？是蛋蛋。你现在交上来，这5这可以。你可能可以去说一说，表达本性，表达方言。要是你找有这样的视频给我看的，不要你前面有这个视频的。听到没？还有亮吗？差不多了。差不多。没有，这是一样的。那觉得没问题就 OK 的啦。你们操作，不是我操作。我现在测都是可以的。他这个视频呢？那就行啊，你切这个视频。可以。特别现在就是这个位置。真的，老板，你们有没有这个小剪刀？好剪的那一。